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白花树娃娃，欢迎收看娃娃拇指琴初级教程第7课。今天这节课我们要来介绍一下怎样认识拇指琴专用谱。常见的拇指琴谱有专用谱和简谱，那这节课我们先来介绍第一种。拇指琴专用谱的英文叫做 K-tabs， 它是一种专门为了拇指琴而设计的曲谱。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拇指琴专用谱长什么样吧。左下角的分数表示拍号，譬如3/4表示以4分音符为1拍，每小节有3拍。这些长条代表琴键，长条下方的字母表示琴键的音名。不同调子的琴，拇指琴谱都是通用的，所以我们不用在意这些字母。加粗的横线表示小节线，小节线右边的数字表示小节号。带圆圈的符号表示音符，长得奇怪的符号就是休止符啦。接下来介绍一下拇指琴谱的读谱方法。拇指琴谱需要从下往上一行一行的弹奏，音符画在哪根长条里，就用拇指按响哪根琴键。遇到休止符需要停止弹奏，休息一下。如果同一行只有一个音符，我们用单手拇指弹奏就好啦。如果同一行出现2个不相邻的音符，我们需要用双手手指同时弹奏。如果同一行出现多个相邻的音符，我们需要用到滑音技巧，指甲从下往上依次划过每根琴键。双音和滑音的技巧我们会在中级教程中详细介绍。现在我们知道了音符画在哪个位置就要按响哪根琴键，遇到休止符就要停下来休息。但是具体需要持续多长时间呢？音符和休止符的持续时间叫做时值，它是由符号本身决定的，和符号的位置没有关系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常见的符号种类。首先来认识一下音符。音符由副头、副杆和副尾组成。圆圈代表副头，分实心圆和空心圆2种。圆圈顶部的细长横线叫做副杆，连着的小尾巴叫做副尾。相邻的副尾可以合并成一条短竖线。常见的5种音符包括全音符、2分音符、4分音符、8分音符和16分音符。空心圆代表全音符，对应4拍。空心圆加副杆代表2分音符，对应2拍。实心圆加副杆代表4分音符，对应1拍。实心圆加副杆加1条尾巴代表8分音符，对应半拍。实心圆加副杆加2条尾巴代表16分音符，对应1/4拍。接着来认识一下休止符。常见的5种休止符包括全休止符、2分休止符、4分休止符、8分休止符以及16分休止符，分别对应4拍、2拍、1拍、半拍和1/4拍。除了基本的音符和休止符，乐谱上还有一些特殊符号。譬如说，音符或者休止符上方的小圆点代表附点，它可以把音符或者休止符原有的时值延长1半。原来1拍就变成了1拍半，原来2拍就变成了3拍。如果2个音高相同的音符右边有一条弧线，就代表了连音线。我们只需要弹奏下面的音符，上面的音符不弹，但是时值要空出来。如果你对符号的种类不太熟悉的话，可以去下载我做的这一张拇指琴谱常用符号汇总表，我会把下载链接放在评论区。下面来说一下拇指琴谱的优缺点。拇指琴谱的优点呢是特别的简单易懂，所见即所弹，你不用去考虑某个音符代表什么音，你只要去按响它对应的琴键就可以了，挺傻瓜的。它的缺点呢是阅读起来特别麻烦，要从下往上读，不符合我们平常的阅读习惯。另外谱子很长，音符密密麻麻的，既然容易看漏，还会看得头很晕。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对策，如果你碰到特别喜欢的拇指琴谱，可以尝试把它给翻译成简谱，来方便阅读。那至于简谱，我们会在之后的课程中进行介绍。好的，这节课的内容就到这里啦。下节课呢，我会通过几首简单的歌曲带大家巩固一下这节课的内容，记得要来收看哦。如果大家有问题，可以在各大平台搜索白花树娃娃，找到我给我留言。我们下节课见喽，拜拜。